家都觉得《好事成双》中的林双是个非常悲情的角色，明明是个事业型人才，非要为了家庭甘愿沉溺，直到丈夫背叛婚姻之后，她才明白自己的一厢情愿到底有多可笑。本想着果断离婚，可丈夫早已经转移了财产，作为妻子的她竟然连家里有多少钱都不知道。可比起她的遭遇，江喜更加狼狈。林双再怎么不堪，那也是能够凭借真本事缓过劲来的，更何况她的原生家庭还那么优秀，父母都是在职教师，对她又非常宠爱，最重要的是家里就林双一个孩子，父母将来的所有总归还是林双的。可江喜不同，生在重男轻女家庭中的她，从一出生就被母亲当成了摇钱树来看待。在农村，女孩子的结婚年纪就比较早，父母早已经为江喜安排好了人家，就等着她松口嫁过去呢，还想着将来女儿和女婿都能帮得上他们家，等于说无论是江喜嫁人与否，都别想逃离这个家，整天动不动就要十几万，他们真当江喜是开银行的。可没办法，这就是江喜的命，但凡有任何的委屈也只能打碎了牙齿往肚子里咽。为了填补母亲的那份野心，江喜不得不跟林双合作，他们早就达成过交易，只要林双从魏明身上搜刮出来的每一分钱，江喜都有 20% 的提成。不过两人的第一次合作，江喜还想来得更加刺激一些，直言让林双当着所有人的面打自己一巴掌，这可不是白挨的。加上林双之前承诺过自己额外的10000元补助，他还想要40000，等于说林双这一巴掌是能给江喜带来50000元收益的，这份交易着实是值了。可再多的钱终究没有人的自尊重要，江喜之所以要这么做，看来是被生活逼的，连尊严都变得一文不值了，要这脸面有啥用？眼看着连房租都交不起了，家里还有一个好吃懒做的弟弟，母亲又是那般的贪婪，江喜只能肆意去卖弄自己的脸面，只要能够挣到钱，他什么都可以不在乎。不用想都知道，江喜是个非常可悲的女人，其实她是可以拥有一个完美人生的，毕竟长得那么好看，随便找一个三观合适的男性都能幸福生活下去，前提是她一定要狠下心把家里那帮累赘都给丢弃掉。人不为己天诛地灭，江喜的苦涩人生只有她自己能够拯救的了，如果把所有希望都放在别人身上，她最终的结局只会更可悲。如今算是明白这部剧为何要叫好事成双了，女人跟女人之间的联手不仅让渣男吃到苦头，还能各自成就自己，只能说林双与江喜都是彼此的救赎，如果不是因为魏明这个渣男，恐怕他们的人生不会有任何的交集。如果现实生活中原配与第三者能够联合起来对付犯错的男人，最终的结果只会双赢，奈何生活中没有哪个女人能够看得像林双一样透彻，所以才会有那么多嚣张的第三者和落寞无助的糟糠之妻。